欢迎大家来到区块链大讲堂，大家的老朋友。今天的主题是区块链的一个入门介绍及技术应用。那我们首先来看今天的第一章节。朋友们，你所听过的区块链究竟是什么？朋友们，自2008年金融危机以来，比特币就诞生了。市场上绝大多数人士呢，都认为区块链就是比特币。但是经过十几年的发展，大家不难发现，区块链不等于比特币。而比特币呢是什么？是区块链中的首个应用，而区块链是支持比特币底层的一个技术。从狭义上来讲，它本质上呢是一种分布式记账同步的更新账本数据，是以去中心化和去信任化的方式集体维护一个可靠的数据库的方式。而从广义上来说，一种革新和颠覆性思维的十年，去中心化建立信任社会的一个共享。那么比特币从诞生之时之初，1美元兑换1300枚比特币，到2021年3月份涨至60000美元兑换1枚比特币，这期间涨了多少倍啊？大家可以自己算一下。比特币的一个最简单的说法是什么？它是以一个去中心化的一个应用，在数量上限为2100万枚，而且呢不具备任何的投资价值。朋友们，它是不具备投资价值的，但是市场上的投资者呢并不认为这不是好投资，而是争先恐后的涌入，使得比特币如获珍宝。那么针对市场上而言，究竟如何获得比特币呢？朋友们，最常见的一个方法是什么？就是挖矿。那挖矿是参与维护比特币网络的一个节点，通过协商生成通过协助生成新的区块来获取一定新增的比特币。当用户发布交易之后，需要所有人将交易进行确认，回到区块链当中完成新的区块，通过确认，然后每10分钟左右完成一个新的区块，串联到最长的尾路链尾部。在2020年5月12日，让比特币迎来了里程碑事件史上的第三次减半奖励。区块链呢也由12.5枚减至6.25枚。那比特币的出现完全颠覆了传统。为什么这么说？想当初互联网的信息去中心化已经颠覆了实际，区块链信用去中心化却要颠覆互联网。区块链时代一旦降临，那么就将颠覆我们现在所有的认知。我们将跨入一个全新的时代，又不再有信任危机的时代。然而想要跨入这样的时代，我们必须要解决一些现实世界中存在的问题。朋友们，我们现实世界存在什么问题？我们接着看第二章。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信任危机。朋友们，这是最基本的一个问题，是基于制度的，基于特征的，基于过程的，等等等等，包括一些产品溯源、跨境交易、企业信任等等，出口商跟进口商签订一些信用付款的方式，去银行开立信用凭证，然后呢用寄发信用凭证到通知银行进行兑付，传递信用凭证给出口商，进口商交易接单之后看到付款方式，再次凭寄单进行凭证，凭赎回凭证，来来回回的操作既漫长又什么？浪费时间，对不对？而其次是什么？其实是中心问题。朋友们，像银行、网联等等都是什么中心化模式，其特点是什么？抗风险能力强，但是它也有特点，什么？是腐败而错误，规则相对简单。也正是因为如此，腐败跟错误就时时刻刻均在发生。什么意思啊？也就是在如此一个平衡腐败与错误之中直接让大家意识到中心化的一个最严重的问题，对不对？那其次是什么？其次是事件安全性问题这种安全传输不可靠还有故意破坏，像一些信息泄露问题，那传说像一些针对泄密问题，黑客的攻击时常在传输过程当中，数据网络都是直线传输的，但是 IP 值的协议很容易受黑客攻击的影响，而拜占庭将军的规则就是什么？利用黑客进行破坏。而非拜占庭将军来针对不同的节点的沟通也是存在这样的一个障碍之中。
那么究竟如何才能改变这些所谓的现实事情的问题呢？那么这一点呢，我们可以从这个区块链的起源啊这一点看一下，这是第三点。讲到起源跟定义呢，我们必须要什么？讲到货币起源。在货币的演化史上，我们最初的演化是什么？是物与物的交换，金属交换，发展到纸币、银票，以至现在什么线上支付、Q 币、电子现金等等等等，都是跟随时代变迁而来。那么货币的形态从实物货币、金属货币、代银货币、虚拟货币等等到数字货币，货币的自身价值依托从实物价值、发行方信用价值，是不是？还有一些什么货币的信用卡、纸币、额外系统，如同银行来完成，那些生产、分发、管理等等，带来的额外的成本还有使用风险，那些市场造的假币，是不是？信用诈骗啊、盗刷、转账等等。那么消除实现一种数字货币，那、既有现有货币来执行进行特性，消除纸币的什么缺陷，使得更加方便的变为匿名啊，在交易之中，这些资源发行方都能够方便判定。那么在中心化模式之下控制下的数字货币需要一个什么中心管理系统，但是很多时候并不存在一个安全可靠的第三方机构来充当这样一个中心管理者，比如说货币的交易、货币防伪、避免双重交易，是不是？万一两国可能缺乏什么足够的外部储备，网络上呢匿名双方进行直接买卖交易的两个机构啊，彼此之间互不信任，找不到双方都认可的第三方担保，而费率的变化可能直接连接到第三方系统，第三方的系统也可能什么出现故障。自从这个2008年金融危机以来，日本中本聪提出的比特币设计白皮书09年公开正式代码，它的最初目的是什么？朋友们，最初的目的就是解决问题，解决什么问题？被掌控在发行机构手中的啊，自身价值无法保证的、无法匿名交易的问题，对不对？这些问题在2014年比特币背后的区块链技术受到大家关注，正式引发了分布式记账系统让我们的革命浪潮，人们开始意识到记账门相关的技术对于资产包包括一些有形资产、无形资产的管理，包括一些有权和流动的十分关键。而去中心化的分布式记账的门呢，对于当前开放多轨化的一个商业网络来说是意义重大。区块链正式实现去中心化记账系统的一种极具潜力的可行技术，对不对？目前区块链技术已经脱离了比特币，在包括金融、贸易、征信、物联网、共享经济等多领域都已经崭露头角。在一些比特币里面、网域里面没有直接排除了啊，所以相关的承担比特币系统，我们称之为什么？比特币区块链，也就是最初的为什么是比特币？而比特币现在背后的技术是什么样呢？朋友们啊，它包含了密码学、博弈学、记账技术、分布式控制以及什么控制论等。从区块链的结构当中，我们不难看得出来，区块链是由什么区块加链进行组合的。在一些交易过程当中，一次操作导致账本状态发生一次改变，如添加一条记录，是不是啊？每天的买卖记录，对不对？都有。那区块是什么？是记录一段时间之内发生的交易和状态结果，是对于当前账本的一次记账。同时，而链呢，是由一个个区块发生按照的顺序串列而成，是整个记录状态过程当中的一个日志记录。而区块链最大的一个创新功能是什么？是在于去中心化和建立信任度。分布式结构加上账本结构加上一些共识机制。而分布式结构也是组成的 P2P 模式，这种非集中式的一个什么信任架构。账本结构呢是交易的公开透明和数据的不可靠性，对不对？共识机制是全网共识机制和智能合约。在区块链的主要特性当中，我们不能看它有什么去中心化啊、去中介化，还有什么数据的可靠。对于去中心化来说，网络唯有中心化的物业、物理管理和管理机构，
网络功能的维护依赖网络中所有的维护节点共同完成。那各个节点的点位来说都是什么平等的，一个节点甚至几个节点都不会影响整个系统当中运作的网络，所以它是很强劲性的。而去中间化呢，网络节点的数据传输是匿名的，节点之间不需要任何互相信任系统，在整个系统当中都是公开透明的数学算法，所以说节点之间彼此之间数据是相对可靠的，相互信任，没有办法欺骗其他节点。而它的数据可靠，系统中每一个节点呢都能够获得一份完整的账本拷贝，除非能够控制整个系统中超过 51% 的节点，否则整个节点上数据是无法更改的，也无法影响什么其他数据上的一个内容问题。啥内容问题？那么这就是什么数据可靠啊，数据可靠。那么按照目前区块链分类来说，我们可以分为三类，哪三类？公共区块链、私有区块链还有联盟区块链。公共区块链的节点是什么？是可以任意接入网络当中，数据都能够写入权限和不受限制，任何人都能与共识构成。比特币就属于什么典型的一个公共区块链。那接着是什么私有区块链？在网络的节点当中被一个组织控制啊，写入权限或者说仅在一个组织内部进行达成，那要读取权限之后才会对外开放。比如说在全球有42家银行组成的什么一个区块联盟啊，就是俗称的私有链。而联盟区块链呢，是介于区块链的公链跟是介于公有链跟私有链之间，公开节点网络当中节点呢仅可以部分接入，授权节点则可以通过连接啊接入到什么去联络区块链，比如说像一些期权啊期算领域都是如此。那么区块链发展至今有已经发展到三个阶段啊 ,1.0, 2.0, 3.0, 1.0 是什么编程货币啊，像货币的交易啊，比如说货币比特币的诞生是不是都是应用现金相关的加密货币，比如说货币啦、转账啦、汇款啦，还有数字支付系统等等等等。2.0 呢是编程经济，比如说像智能合约啊、股票、债券、期货、贷款等等智能资产，还有什么智能合约等等非公开应用啊。第三个 3.0 是什么？是可以编程社会自治和管理，在一些政府、健康、科学、文化等方面来说有所应用，甚至什么实现完全去中心化的自治和管理效果。那这是什么区块链的啊相关利益。那么区块链下呀，区块链它的一个相关技术是怎样的呢？朋友们，区块链的相关技术分为密码学技术啊、公共分布式共识和集成性，还有系统安全、处理性能、数据库啊、存储数据还有扩展性等。区块链的核心技术是什么？都是由啊数字密码学、安全还有分布式系统组成。分布式系统呢，它的主要表现就表现在哪里？一致性。比如存在一些问题啊，节点之间网络通讯是不可靠的，包括一些网络任意延迟以及内容故障，是不是？节点之间的处理呢也是什么错误的，甚至有自身出现一些宕机问题啊。同步调用会让系统变得不具备可扩展性。而理性的分布式呢，一致性来说可以满足什么？可以终止性，还有共识性啊，还有合法性。那么一致性的结果就是在于多有限之间之内能够完成，而共识性呢，不同的节点之间最终能够完成决策的结果是相互相同的。合法性什么？决策的结果应该是进行提出的提案。那其实什么？其实是共识算法啊，共识算法，非拜占庭共识还有拜占庭共识。非拜占庭共识是什么？是 Paxos 还有 Robert 及其变种。对，而拜占庭呢，它就是拜占庭的容错法，并且还有 POW 的工作证明算法。分布式系统的一个 Paxos 啊，是第一个被证明的共有词算法，其原理是两阶段之间提交并进行扩展。啊，提出人是提出一个提出一个议案，对不对？啊，提出一个议案，等待大家
破绽为破解案，往往是客户端担任角色，而且对于接受方来说，补助对提案进行投票，往往是服务端接受角色。最终确定盖被告知结案的结果时并与之统一，那么不参与投资过程有可能成为客户端或者说是服务端，对不对？对于某个数据达成一致，最终要做到每个提出人、接受者还有利益者的一个被选定啊，这就是什么有分布式系统的ROT。ROT 来说，它是对于 COMSOL 的算法的一种简化，领导者还有什么追随者以及领导者追随者。那么刚启动的时候为什么状态？为追随者状态。为了响应领导者的同步来说，都会响应候选者的请求，把请求到追随者的事务当中进行转发到领导者里面。而候选者来说负责投票在节点刚刚启动的时候，从一个节点从追随者里面转换为候选者的发起选举，选举从领导者后面转化为追随者，最终成为领导的状态这是一个。那分布式共识系统呢，朋友们半段型将军的错误对于节点来说都会 N 对于当事人如果有问题才能解决，也就是俗称的什么 PBFT， 在1999年提出的这个策略是得到了广泛的应用算法，只有保证系统中3/2的节点是正常工作的，那就可以什么保证一致性PBFT 来算法来说主要完成什么预先准备还承诺。那工作量证明来说，算法就是什么，就是在一定时间之内整个网络提出了议案的提案成本。另外对外放宽，最终一致性的确认，约好大家都确定，并且呢延长最长链应扩散过宽。系统最终确认是概率意义上的，这样即便有人试图突破恶意破坏，那么也会什么付出惨重的代价，至少要超过51%的算力，对不对算力。那么分布式系统当中 FLP 的不可能原理呢，首先在网络过程当中，节点过程当中只能出现一个最小的异步模型，不存在一个可以解决一次性问题的算法比如说像1985年三位作者Fisher 还有林奇还有 Patton 发表的论文，什么论文？不要浪费时间去为异步分布式系统设计正在场下的一个什么共识算法，而科学告诉你什么都是不能的，而工程告诉你了什么付出一切代价都愿意要把它变为可能没有可能，对不对像一致性，每个正确的执行过程当中应该有相同的值达成一致，而它的完整性呢，在每个正确的执行过程当中只能确定一个值，如果说确定了某个值，这个值一定是什么被某个执行的过程主的。第二是终止，所有的持续过程当中最终会做出一个决定，其实是正确。如果说所有的正确执行过程当中提出了相同的值，那么所有的正确执行过程中都决定这个值。分布式管理系统的 CP 原理， CP 原理是什么？一致性，数据一致的更新，所有数据都是同步的可用性，好的响应性能，还有分布式容错性，分区容错性，可信运营。任何分布式系统只可满足什么同时两点，无法三者兼顾。同时呢对你忠告什么，架构师不要讲尽力两份加两份的什么如何设计能够满足三者的分布式系统，而是应该进行取舍，是不是？取舍。我们看一下分布式系统的 SID， A 是 ID 什么 ？S 原则性、一致性、隔离性还有持久性BSE 呢，它的模型是 SID 模型，完全不同的 SID 模型，牺牲高一致性获得可靠性和可隔离性对于它们的基本可用来说，支持分区失败或者碎片化划分。而对于它的软状态来说，状态是什么？是有一段时间之内不同步、异步最终一致，最终的数据达成一致可以了，但是呢，而不是时间一致。
BSE 的思想是什么？主要是按照功能划分的数据库，比如像一些碎片分布式数据的可靠性原则啊，是什么？是如何获得双方面的一个原则啊，让一个系统中单点的一个系统呢变得更加可靠，而不是什么消灭单点。比如说一个最初的指标啊，一个酒啊，需要多长时间？它的概率性多大，对不对？啊，每年都有多少时间啊能够完成？它的场景是否可用？两个酒99%，3.6天，普通单点3.999%，99.9%，8.6天，86个小时，普通起源，4个酒、5个酒、6个酒，一直到9个酒，需要多少时间？需要30毫秒啊，30毫秒。那么密码学跟安全来说，主要什么？针对的是哈希值的弹药问题。哈希值它算法什么？它算法是能够为长度二进制的明文映射出较短的固定长度为二进制的哈希值，并且呢，不同的明文很难映射出相同哈希值。对于它的一个取向问题来说，比如说正向、逆向、输入明还有正冲突避免等等。那么给正向选特殊来说，是给明文和哈希值算法在有限的时间、有限的资源内能够计算出哈希值，而逆向呢，是给若干的哈希值在有限的时间之内基本不可能的逆向退出，对不对？而输入的敏感在原始的信息当中有一点点自己什么产生哈希值来看起来有很大不同啊，避免冲突，很难找到什么两段内容不同的明文，使得他们哈希值一致发生冲突。目前流行的哈希值有哪些？有 MD5、HASE、HASE2，而数字摘要是哈希值算法一个作业的重要的一种用品，解决确保内容被篡改的问题啊，硬碰撞，对不对？那么在这里呢，比如说，它的算法类型有对称加密，还有什么？还有非对称加密啊，非对称加密。那对称加密有一些特点，什么？是加密、加减密、密钥约钥，或者说相同，或者说可对算。而非对称呢，是加减密、密钥是不相关的。它的优势是什么？对称加密是计算效率高，加密强度高，而非对称呢是不需要提前预约或者共享密钥的。它缺陷啊，共享密钥是什么？容易泄密，造成效率低，仍然存在公权性啊。它的代表算法，加密的一个代表算法是什么？是 DIS3DS，IS IDS，IDS，IDS，对，ISE 呢是什么？什么？利用算法，利用大数进行什么质因子分解的困难，但是目前没有任何的数据能够证明两者难度等价，或者存在未知的一个计算公式进行详细解密。就是密码啊，密钥交换，基于离散的一个无法快速分解，也可能在不同的安全度上达成一个什么公共密钥，就是安家码。啊 ，SI+2的设计，利用模拟更加的一个离职器，被应用在 PGA 的一个安全工具当中。椭圆曲线算法啊 ，ECC， 基于椭圆曲线的一个经济算法来说，仅特殊的逆向算法计算 ECC 的算法来说，一直被认为较高的安全性，但是加密过程当中也是玩什么比较费时的。其实我们看一下密码学与安全数字签名。数字签名主要是用于某个数字内容的完整性的来源啊，先对文件和进行什么摘要，然后用自己的私钥进行加密，将文件和加密篡改判断命啊，必收到文件之后进行加密串，用 A 的公钥来进行解密，得到原始的数据之后进行摘要，再对文件进行什么摘要之后进行对比。密码学和安全，API 是在公钥制度当中能够闪现按出传递和确认身份的一个框架。它的 C 证书，证书发放机构是不是负责证书的颁发和作废？接受来自 RA 的一个需求核心部分，也是登记机关的一个核心部分，对用户的身份进行验证啊，进行验证。那么负责登记。审核过了啊，就发给登记机关，发给登记机关
啊，都发给什么？都发给证书颁发机构，证书数据库啊，得到一切之后，采取一定的MTP 目录的服务，标准的采用3500。而数据证书主要是用来证明某个公钥是谁的，并且内容是正确的。数字证书就像一个证书啊，一个证书一样，证明信息和合法性，由证书机构来签发。数字证书内容来说，不包括版本、其信息号、签名号、签名有效的其被签发人签发的公钥、密钥啊，还有数字签名等等信息。那么这是什么？这是针对的啊，是密码学的安全性的问题，是不是？软件问题。那么我们从这个密码学当中不能看出来啊，我们从最基本的一个介绍是什么？以太坊。以太坊是一个开源的、有智能合约功能的公共区块链平台，通过其专用的密码，加密式以太币啊，以太式、以太式等以太币，提供去中心化机构的虚拟机。是以太坊的具体来处理点对点的合约，而以太坊的目标呢，它是打造一个运行智能合约的去中心化平台，是不是？平台上的应用程序设定运行，不存在停机审查或者说欺诈啦等等第三方人为的干预可能。以太坊区块链的一个特点为智能合约什么指定的啊编程语言，说你理。为了使内存需要达到较高的啊哈希值来说，那么现在需要减轻避免算力困境。它的快递机制来说是降低矿池的一个优势，对不对？减少产生的区块为间隔为什么15秒，难度调整算法，一定的自动反馈机制。而它的gas限制调整算法来说是限制代码执行交令，避免了循环的攻击。譬如当前装载的哈希数来说，跟哈希值反馈区块，在某些情形之下啊，得到轻量级的客户端，为执行智能合约而设计的简化型浪虚拟机 EVM 来说是相对更好的。而区块链技术当中啊，它的 Fabric 计算，在超级账本项目当中，首个单向企业开发区块链的多项。在Linux基金的一个支持下，吸引了包括 IBM、英特尔、摩根在内的众多科技和金融巨头参与啊，正开下去。那么 ，Fabric 它的核心就是项目，为了企业构建领先的开源通用区块链结构，对不对？而 Fabric 的一个应用呢，它主要什么？主要是啊，针对的啊什么？针对企业之间的节点，银行之间节点，比如说银行的用户在供应链应用系统当中发布一些银行节点啊，最终到中心证书节点。而核心的企业用户呢，对于供应链当中应用层的系统，对于到供应商企业当中进行节点当中，最终到中心节点啊。供应商用户则是在供应商的上界应用系统里面跟银行企业啊还有供应商三家进行调整，进行节点的调整，平台的一个调整节点，是吧？啊，这些能力。那么这是区块链的技术应用方面。那我们看一下区块链的价值应用是如何的，朋友们。应用区块链应用最主要是什么？是商务应用价值，主要从技术方面组成体现，比如说分布式容错性、隐私保护性啊，不具备篡改性，还有它的什么业务特征？什么是可信任性？增强安全性，降低成本性，对不对？那么它的应用来说，对于主要是应用于银行金融领域比较多的啊。区块链技术为金融服务提供有效可靠的所属权证证明，相当于也相当强的中介担保机制。比如说像一个加拿大央行开发的区块链技术，它的数字版权有什么？为加拿大元，名称为 CADB。以允许用户用加元来兑换该数货币，那么通过实验证明，对手方就会做处理。如果要需要，银行将什么保留消费加币的权利啊 ？CDB， 那就是英国银行已实现什么基于分布式账本系统的数字化货币系统啊 ？IC Coin 是一个提供一个中央银行数字货币，采用了双层
链架构改进版的一个2GC 以及多链条之间的交叉验证机制。因为主要是由央行跟下属银行之间使用，所以通过提前建立一定的信任基础，可以提供什么较好的一个处理能力。那么中国邮政储蓄银行携手 IBM 推出的基于区块链技术的资产托管系统，为中国银行业首次将为区块链系统提供核心的业务问题，听懂了吗？那么区块链的支付领域呢，朋友们，支付领域，那支付领域主要是针对是区块链的数字钱包，无需银行账户实现不同币种的兑换那么基于区块链技术的一个跨境工作支付平台，还有什么低成本的一个跨界支付平台还有由区块链充当支付网络，用户允许用户什么仅跨币种仅快速的一个汇款还有就是实现跨币种的多币种进行低成本的交易，引入了什么网关的一个概念，比如说像银行的一些网关，对不对进来的。那么像一些证券领域呢，朋友们，证券领域主要是针对的是美国纳斯达克证券交易所推出的区块链交易平台面向一级市场的股票进行交流，进行流程呢，进行该平台进行股票交易。而发行者呢将拥有数字化的所有权，而 BIDC 呢是基于区块链的证券发行平台，号称每一秒能够达到什么10万笔交易。DHH 呢 ，DHS 是金融市场交易中提供的区块链的交易系统和系统，获得了澳大利亚澳洲交易所的什么一个项目。而 SwapBIDC 靠近来说是帮助金融企业创建区块链的一个智能债券，在条件合同的时候清算立即执行，是不是？还有推出了一些私有和公开交易股票的一个 T0 平台，提出了交易及结算，主要是建立证券交易系统的实时清算和系统。那么 SD 靠近来说是高盛这种为虚拟的货币申请的专利，为股票和债券提供资产交易和提供近乎立即执行和结算的一个金融区块链交易系统，获得澳洲证券会的项目的一个服务。那其实什么？接下来看是征信问题朋友们，我们的征信监管来说，一直是什么？一直是中国人民银行它的征信。监管是中国银行，那么征信条例加上征信机构的管理办法，以及关于做好个人征信管理的通通知，是不是？而央行跟其央行控股系统来说，他们针对于的是什么数据库的管理，还有民营征信系统呢，则是什么是私有数据管理，但是他们主要是目标点为什么是政府部门、金融机构、普通的工商企业以及个人，对不对？存储量呢是非常大的。开发过程呢也是相对比较难的人手不足。它的业务类别主要针对什么信用调查、信用等级还报告业务还有什么信用评级业务以及信用管理咨询业务等等。比如说像一些考拉征信，是不是芝麻信用是不是腾讯信用、安徽信用等等的都是如此。而区块链它所需要的数据是什么？是真的是企业的 A 数据、B 数据、C 数据是逐步的叠加的。而区块链的一个应用问题，它的权属管理，比如说像房管局还有房管中介A 房产要与 B 房产进 A 客户要与 B 客户交易房产， A 交易到 B 里面一般来说是找哪里？是找房产中介由房产中介进行介绍之后指引到 B 房产里面去买卖合约，然后再到房管局什么去进行的交易进行过户。但是在没有在区块链出来之前是这样交易，而一旦出现区块链之后，那么这样一个房管交易直接在区块链中自由形成那物品的所有权都在数字链上面，谁都无法修改。而智能合约呢是确保合同的准确执行，
对吧？区块链应用它主要是还有什么？还有是区块链的物联网应用。在这个2017年，中国联通啊联合多家共识机构研究在的一个 G20 啊会议的一个首个物联网区块链 IoT 项目，定义了去中心化的物联网服务平台，它的一个智能管理是不是？安全能力啊，它的应用层，它的支持通用支持能力，还有专用支持能力，然后网络层的设备层啊，逐步的演化成这一个服务平台，这个架构出来，架构出来。其实什么？其实说像一些比较一些安全，比特性，第一个是不是？还有一些比特性。那么基于区块链的安全可通用的一个系统，还有区块链的医疗机构应用安全管理，那已经和医疗业务呢众多公司进行签订的合约，对不对？还有基于比特币区块链安全数据分布式存储服务，以及数据安全行动记录，还有像推特类似微博的去中心化的什么微博系统。那么就这由此来看，这区块链的应用也是相辅相成、相互争夺的。后面还有国内的一些银行、数字银行、数字货币也在逐步的增加到应用领域里面去。那这是这堂课的一个内容。那么由于时间关系呢，今天的一个短时间的一个讲课呢就讲到这里啊，区块链入门和介绍还有技术的应用就讲到这里，感谢大家收听，我们下次再会，谢谢大家。